开箱之后，首先是一个说明书，然后就是遥控器，然后就是产品的4个角，防碰撞的包装我们是做的很到位的。取出产品之后呢，我们把它放平。首先呢，这里有4个孔位是装脚的，然后就是有一个出水口，打开之后呢，就可以走水，把里面的水清干净的。但是使用的时候一定要把它塞紧哦。把准备好的4个角分别装在4个孔位上，先把产品浮起来摆正，接着可以打开我们的水箱盖，往里面加水。加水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条水位线不要超过了。另外我们的产品会送一个转接头，是这样子的，然后注意这个转接头是分另外一个包裹送达的。收到之后呢，把转接头插上，这里有一层薄膜可以撕掉。开机之后 WiFi 图样闪烁，证明 WiFi 还没有连接。机器侧面有一个2维码，我们打开微信扫一扫，下载米家 APP， 同时轻按灯光和定时2个键，开启 WiFi 连接，哔一声表示开启成功。打开下载好的米家 APP， 右上角添加设备，选择设备连接 WiFi。这里要注意 APP 连接的 WiFi 必须和手机当下使用的 WiFi 是同一个。教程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。